有人啊质疑中国是通过应用疫苗来扩大我们的地缘政治影响力，这种说法想法是十分狭隘的。疫苗啊是防控并战胜疫情的重要手段，也是当前啊国际社会抗疫合作的重要内容。中国宣誓啊将疫苗作为全球公共产品，支持鼓励中国企业同有关国家开展疫苗的研发和生产合作，加入世界卫生组织新冠肺炎疫苗实施计划。截止到二月底，我有一个数字，中国向69个国家和2个国际组织提供疫苗援助，向28个国家出口疫苗，这个数量啊还在增加过程中。中国开展疫苗国际合作，是为了帮助国际社会共同战胜，是践行人类命运共同体的理念。目前啊，新冠疫情啊仍在许多国家肆虐，我们愿与世界各国并肩携手，共同努力，争取啊早日战胜疫情，能够为保护世界各国人民生命安全和身体健康啊，做出我们的努力和贡献。